再去看一下这个小木槿，因为小木槿我经常忘记给它浇水，经常它的这个叶子全部萎靡耷拉下来，我怕时间一久哪一天可能浇水都没办法让它恢复了，所以我决定今天来扦插一批做个备份。看这个小木槿，因为我忘记给它浇水，黄的是越来越多了，现在就剪一些这种比较绿的枝条拿来扦插，剪这种没有打过顶的健壮枝条，最好这个枝条直一点，因为我想到时候把它培养成这种棒棒糖。再把这个枝条处理一下，把这些花全部给它剪掉，剪成这样就差不多。因为我是想把它培养成这种棒棒糖的，所以我用的这个枝条就会比较的高一点。如果是普通的那种扦插，最好就是留8到10厘米左右，更短的话也不怕，因为这个小木槿非常好扦插。这样这个枝条就全部处理好了，稍微把它这个伤口晾一下，再来准备这个扦插的土。这个扦插的土就可以用种这个小木槿的土，后期的话就不用再给它假植了。这个小木槿非常好扦插，大家看这一盆的话，就是我之前在春天的时候给它拔顶抹下来的一点点芽，插在了这个自己配置的这个通用土里面，大家看现在都长得这么高了。所以这一次扦插的话，我还是用这个通用土来扦插。想买这个土的花友可以微信搜一搜立夏园艺就可以找到了，然后再把这个土浇透水，这个水从底下大量流出就说明浇透了。再来看一下这个枝条，小木槿的枝条它里面的这个储水量不会很大，而且有这种半木质化的，所以它干起来特别的快。大家看这个伤口的话都已经是风干了，然后现在再给它泡一下这个耐乙酸，让它生根更快。因为夏天扦插的话，生根更快的话，成功率就会更高，就怕它夏天太热容易腐烂掉。这个耐乙酸的话，用之前最好用这个热水给它化开，再用这个冷水给它稀释，这样就泡的差不多了，泡了大概15分钟。这个耐乙烯刚忘了说，大概稀释1000倍左右，然后拿一个小棍子在这个花盆里面扎个洞，插一根进去，然后再给它们浇一下水，让这个枝条和这个土更好的贴合，这样就扦插好了。然后把它们搬去这种有明亮散射光但是晒不到太阳的地方，我就把它们放在这个阳台花园的这个花架上面，大概2个星期左右就会长根。在这期间的话，我们就要保持这个土壤是这种湿润的状态就可以。好啦，今天的花园生活就到这里啦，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赞分享关注哦。